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我是小胖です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日语欢乐唱。介绍歌手 Miyako Harumi， 从小受到喜爱艺能的母亲栽培，学习舞咏、芭蕾、浪曲、民谣，高一休学。1963年15岁，参加哥伦比亚全国歌谣赛获得优胜。1964年16岁出道，以《Ango Zubaki wa Koi no Hana》走红，并获得第六回日本唱片大赏新人赏。1976年，以《Kita no Yado Kara》获得第18回日本唱片大赏大赏。1980年，以《Osaka Shigure》获得第22回日本唱片大赏最优秀歌唱赏，为当时第一位达成三冠王的歌手。1984年，36岁，突然宣布歌坛隐退，理由是普通的欧巴桑尼哪里带，想要成为普通的欧巴桑。1987年，以音乐制作人及音乐奖评为主。1989年，因米索拉提巴里的离世，决心重返歌坛。1990年6月27号，发行重返歌坛亮眼的歌曲《オタル運河》。即千年のこと，有别于以往演歌的风格，介绍富有蓝调爵士乐风的オタル運河，歌词的意境是有人离世的心情。速懂日语歌词：精進落としの酒を飲み、別の生き方あったねと。葬礼的离别宴。喝着酒，有别于不同的活着方式。よそじなかばの秋がゆき。よそじなかば是指40岁多一些，秋天离世。セビア色した雨が降る。セビア色是指棕褐色，乌贼墨色，墨灰天空下着雨。Yesterday を聞きながら，回想起一边听着 Yesterday 歌曲，ふたり歩いた。あ、オタル運河。两个人走到小樽运河。誰のせいでもないけれど，都不是谁的错。但是，これで終わるの？始まるの？这个是结束呢，还是开始呢？あなた本当男なら，你若是真正的男人，私一人にさせないわ，不会让我一个人孤单。Yesterday を抱きしめて揺らぐガスライト。あ、オタル運河。拥抱着昨天，摇曳着瓦斯灯光。あ、小樽运河。上るのディーゼル待ちながら，一边等待上行的柴油车。やっぱり明日も漂って，依然明天也是飘荡的日子。傘はあなたに貸したまま，雨伞借你至今未还。セビア色した雨が降る，墨灰天空下着雨。 Yesterday をもう一度、窓の向こうに、あ、オタル運河。昨日再重现一次吧，窗户的对侧，啊，小樽运河。喜欢这支影片吗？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